黑赞这首歌是大家耳熟能详，而且是很多人都喜欢的一首歌曲。今天回老师要用一种新的方式，用女中音的方式来演唱这首歌。大家好，我是快乐练声的回老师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内容，请大家多多支持，点赞、评论、收藏哦。用中音的方式来演唱《红梅赞》，我们从两个方面做到就可以了。首先一点，就是我们在歌唱的时候，你的气息要通过气泡音的位置。红颜上，红颜上，红梅开，让气息通过气泡音的位置，并且在那里站住。三九严寒何所惧。第二方面也是我在讲其他歌曲当中经常提到的，我们在唱每一个乐句的时候，你第一个音一定要弱起。大家听，红梅花儿开，朵朵放光彩。这样你就能够非常顺畅、饱满地把这个乐句完成。弱起，昂首怒放花万朵，香飘云天外。也就是说，在我们开始唱每个乐句之前，吸好气，然后弱起来歌唱，大家多多体会，肯定会有好的效果。